话呢，我觉得是以孩子们的一种喜闻乐见的形式，是贴切他们的这个年龄的特点，然后也是孩子们非常愿意表达的一种艺术方式。当然我们地球家园只有一个，所以我们每一个地球的公民，包括我们迪拜中国学校的每一位老师和孩子，都应该有这样的一种责任意识和担当，所以我们参与其中，融入其中，也是很自然的事情。我们创办之初主要是为了服务华侨华人子女在迪拜也能够接受到优质的中国基础教育。我相信在海外生活和工作过的这个华人都会有一种非常强烈的感受，就是说只有你在海外工作生活过，你才会发现自己比原来更爱国，更希望祖国一天比一天强大。他们把孩子送到迪拜中国学校来读书，来接受教育，也是对中国教育的一种信任，为了更好的把这个祖国的这个根脉能够传递传播出去。在迪拜的话，它有230多所私立学校，有17种不同的学制，其中包括英制、美制、法制、德制，中国学制的知识只有我们这一家，所以我们也是非常具有中国特色。所以我们的课程是分三块，一块是国家课程，那我们上的是国内的这个基础教育的课程，同时呢，我们也是符合迪拜当地的 KHDA， 就是当地的这个私立学校的这个主管方，就是教育局的它的一个需求，也会开发就是这个迪拜当地的课程。同时呢，我们还会根据教师、根据学校发展的要求，根据学生家长和孩子的诉求来开办我们的这个拓展课程，主要是三块课程。所以这样的课程呢，应该说目前下来是非常受欢迎的。所以在今年的3月份，我们在接受迪拜 KHDA 的这个首次评估当中，表现出色，获得了历史最高等级。我们在迪拜当地聘用了一个叫 Maria 的这个当地的一个 local。一开始呢，我们跟他签订的工作合同呢是一周只干2天，但是呢，后来他来了以后，他就发现我们迪拜中国学校的老师特别可爱，特别勤奋，他被我们这种中国文化深深地感动了，所以他很愿意融入其中，他的归属感也越来越强。就包括前段时间他还主动来找过我，他希望学校给他更多的工作，他希望能够为迪拜中国学校做得更多，他希望能够帮我们嫁接起和 KHDA， 包括跟迪拜当地的其他的一些部门也好，这个单位也好，机构也好，构架起更多的这个就是融通中阿文化的这样的一些交流的这个平台。